怎么办啊？我们扮演可以找不到人去。等到我的男朋友好之后，才能看得要死要活，爱也要死要活。现实挑战，时间的时，同事们帮我想了一个企划。说真的，我不知道他们会准备什么歌让我来挑战。那这个挑战呢，限时十分。手怎么？限时十分钟，所以呢，我等下抽完那个签之后，我就是要在十分钟以内练完这首歌，所以我们就来看看我到底可不可以挑战成功。这个签我也有放哦，我有放一首 rap 的歌 ，rap， 因为我想听丽姐唱 rap。我其实不知道他们里面会准备什么歌，所以可能就是各种啊，可能还有什么万奈北京之类的吧，我不知道，反正就是各种大家想不到的那种歌，可能都会在这里面，所以我今天非常紧张，我不知道他们准备什么歌。就决定是他了。哎，等下，是不是粘的太坚固了？啊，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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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先丢进去。好难啊！哇，太难了啦！你有唱过那首吗？爱情故事哦，是谁写的？我要等下去问同事。先生气，不是因为。我其实一直有听过这首歌，但是我没有去练，因为我知道我这辈子应该不会唱到这首歌啊。结果现在就给我抽到这首歌了。其实阿妹的歌就是在我心中有一个坎过不去，我就是 不太敢唱。我上一次唱阿妹的歌大概是我高中的时候，可能跟同学去唱 KTV 唱掉了，我印象非常深刻。高中跟同学唱这首歌之后，我同学说：“哎。”你好像会唱歌哎，这样子就是因为那首歌让我同学知道我会唱歌，这样，所以我现在正要来挑战这首歌了吗？对，我没有把握耶。我们会先从原 key 开始。哦，先从原 key 吗？对。欸，我真的很怕，因为呢，我感觉我唱阿妹的歌大概要降个两个 key。我帮你粉丝很喜欢你破音。Hello。我还是个歌手，帮我 key 一个歌手两个字好不好？这个门面的这两个字不能被破坏掉，所以你要加油喽。好，如果你真的唱不到的话，是，我们就会开始慢慢，你可以自己说我要降 key， 但是这样就是歌手这两个字。门面，好生气，丽姐加油，这个破坏音很讨厌。好。好好好，我们现在就来限时十分钟来挑战这首歌 ，Go！ 听到这可怕的前奏吗？我光听到前奏我就毛骨悚然。我是一个歌词黑洞的部分，非常严重，很容易会忘词的人。那等下唱这首歌呢，可能会稍微背一下歌词，希望一切都会成功，不要砸了我自己的招牌。前面听起来都很 peace。看这歌词都唱错了。一块肉像一个赠品，从来都不假思索。你锐利，我就腥风血雨，洋洋洒洒当个谢谢。气气，哎，这是对的吗？怎么办啊？我扮演可以找不到人去。人生三十年后，让我懂千难万挂的感情才深的，不要还给我。其实我是一个好胜心算蛮强的人，算是有种很想赢的感觉。我不能辜负大家对我的期望啊！等下真的破音的话，我看你们应该也蛮喜欢看我破音的啦。跟我说这个签筒是谁准备的？我先生气，先生气。Hello， 我真的不敢想象其他那几首到底是什么歌，哎，这首歌已经那么崩溃。好，我现在听完一次了嘛，听的我觉得最崩溃的大概就是第二次的副歌，就是真音爆发出来的地方。因为我自己是那种真音唱的话，我个人觉得我是蛮不实的，就是没有办法这么厚的声音，所以我觉得这可能是挑战最大的地方。那再来就是最后面最最最后面的那两句很高很高的那个音，这两个地方应该是我最需要练的地方。腥风血雨洋洋洒洒当个写诗，这我紧跟着你起承转合，让我为你
空不小说，谁可疑谁可怜谁无辜谁可恨，我已经看到最后结果，就让我等待替你呈现气候，刻骨铭心像一本情爱小说。要站起吗？心中有一个小魔鬼在说降 key 降 key 啦，降 key 也可以的感觉。心中的热情连早已没有用了，这可是去灵魂的空壳，灵魂的空壳。要修骨头哦，爱也要死要活。生无可恋，帮我拼生无可恋。来来来。手心柔的，可以让我当情歌小公主就好了吗？十六秒。好了，那我们要准备了，已经没得练习了。好的，时间到了，我们现在呢，准备要去唱的歌词的部分，真是蛮难。我觉得十分钟要背完一首歌，对我这个金鱼脑来说，真的是有点难度。所以呢，还是等下会看一下啦，但就尽量不要看。那我们现在要去送死了吗？我没有让你有转圜余地，完全没有，这零是不是？就看你有没有办法保留那个歌手门面。烦嘞，你们，我就记不得。好啦，加油，歌手！我们现在欢迎森林之王一号参赛者。老师好，大家好，那个我是一号参赛者，我叫徐丽杰。今天第一次来比赛，有点紧张这样子。你今天唱上去吗？原 key 的部分。有老师会这么那个吗？老师很命哎、欸，很尖锐哎、欸。我希望我的不要破音，那也希望今天表现可以很好。是寂寞的果实，那是活生生从心头里割下的我，一块肉山一个赠品，从来都不假思索。你锐利，我这腥风血雨洋洋洒洒当个写手，就让我紧跟着名气成转合，让我为你写一本恐怖小说，谁可疑谁可怜谁无辜谁可祸，我已经看到最后结果，就让我紧跟着你呈现气候，刻骨铭心像一本情爱小说，越血流越心酸，心越空肉越痛，牵挂万挂的感情才生动，不要还给我，不要还给我，你尝过的那些甜都是寂寞的果实，那是活生生从心里走割下的我，一块肉像一个赠品，从来都不假思索。你锐利，我就腥风血雨洋洋洒洒当个写手，就让我紧跟着你起承转合，让我为你写一本情白小说，谁可疑谁可怜谁无辜谁可祸，我已经看到最后结果，就让我来代替你呈现气候，刻骨铭心像一本情爱小说，越血流越羞涩，心越空肉越痛，千刀万剐的感情才生动，不要还给我，不要还给我，
再去琢磨都太迟了，心机的肉体的道理没有用了，眼看失去灵魂的功课，魂不附体的两个人，再去琢磨都太多了，再浓烈的故事都似太俗气了，写到哪里那边好就好，才能看得要死要活，爱也要死要活。那我为你写一本恐怖小说，谁可疑谁可怜谁无辜谁苟活，我已经看到最后结果，就让我来代替你承前启后，刻骨铭心写一本恐怖小说，越写流越说酸，心越空肉越痛，千刀万剐的感情才生动，挑战这首歌叫做《血腥爱情故事》嘛，这首歌已经从此在我人生的歌单中再见，不要谁都不要跟我提起这首歌，我会生气。但如果就是有人说，哎，丽姐，现在我们学校唱校园歌，可不可以唱这首歌？谁生气？可以不要吗？我就不能好好当一个情歌小公举吗？也可以啦，但是就是我可能还需要再继续磨练一下，就是唱这种大歌的感觉。不过今天也是一个新的挑战嘛，因为我其实很少挑战这种很巨大的歌，豆哥大概需要两个礼拜吧，超久，这么久，歌手歌手，我们就是要把这个作品呢用到完美，对不对？所以需要越长的时间才可以让它呈现越好。第一次的挑战算是蛮新鲜的，不知道下一次的歌是什么，我自己也很紧张，希望不要再什么血腥爱情故事，可以来点不，对啊，来点不一样。结果之后下一次的签筒全部都是 rap。我先崩溃。好了 ，I go 先。Where I go？ 我唱这首歌会尴尬到不行啊！